三只小猪青石馆，除了取三只的谐音外，当然也有童话三只小猪故事的意味，因此你到达时就可以看见满满的小猪图腾。原本地处偏西，应该游人稀少，但这里的手作面包、cheese 蛋糕与吐司等却常常供不应求呢。许多人特地来到这里，就为了一尝三只小猪的特色糕点。此外，由于户外的位置可以看见海岸，让这里的美食多了美景的陪伴。